这个冰箱就是这个冷冻室有问题，冷冻室这里已经结冰了。这个冰呢，把它结的以后呢，它这个把下水口已经堵塞了，所以它水呢就只好顺着这个口流到下面冷藏室去了。所以冷藏室肯定就水多，并且这个对智能性也不好。所以我现在要把冰整个的要清理干净，然后再检查里面的化妆，加热器、化妆电路有没有坏。看这下面全是冰，已经把下水口给堵死了，所以它水只能是往这下面翻，就翻到冷藏室去了。所以我们现在要把整个冰化掉。看起来这个加热器应该是好的，那它上面还没结冰，主要是下面，对吧？测量这个加热器，我们测一下。已经通了，说明加热器是没问题的。有33欧姆，所以加热器没问题的，加热器是好的。加热器是好的，说明对吧？那还有一个是什么呢？是这个红色的，红色和紫色，红色和紫色在这儿，测一下这个现在通不通？因为现在它那是应该是有冰的，如果通就也就没问题。红色，红色跟紫色，跟这个棕色，这个看看红色没通哎，没有通。没有通就说明这个化霜可能就有点问题了，不管它了，我们先把它，那就有可能这个针是坏的，所以要把它，要不就换一个，要不直接短路也可以。太多冰了，太厉害了。要把这冰慢慢的化开它，慢慢做。好，我们把这个冰箱的冰终于除完了，看，我从这里倒水进去，它很顺利的就流下去了，你能听到流水的声音，那说明这根管道通了。等会儿我们可以检查一下后面的那个管道有没有堵塞，再检查一下。先把这边放下去，把这个取掉，取掉以后把它放下去。
进去。然后把2个螺钉打上，固定好就可以了。这里有颗螺丝，这里有颗螺丝，固定好了。固定好了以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装上去了。这下面有颗螺钉，把这个固定好，那边脚上固定好，然后这2个螺钉固定好，这个板就装好了。好，我们把这块板装进去就是它的，好，这个就好了。然后把这个装进去。好，然后看看后面，看这个下面，这里一个是这儿，一个是这里的下水情况。好，我们看到这里面已经是全是水了，就刚才这里流下来的水到这儿了。好，全是水了，这。所以刚才水是从这儿下来的，还有一个是应该从这个孔下来。这2孔，一个是冷藏，一个是冷冻。好，这个孔就通了。这个现在有点脏，问题不是很大。通电，试试。我们可以插上。看，压缩机已经运行了，这就是压缩机运转的声音，它运转的挺好。好，这个冰箱就修复完毕了。等一会儿看看它的温度下降的怎么样，先让它运行着。我们把这个盖板上上。我们来看看冰箱的温度，已经可以了，已经很低了，很冰了，所以应该没问题了，所以应该下面不会再滴水了。OK， 那今天的3件事我圆满的给你结束了。一台冰箱，一台壁炉，一台干衣机。